等会儿你要丢快一点，争取一把给它点全。我操！ 今天呢是2024年的12月30号，当然可能各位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，应该是1月2号啊，因为档期排在1月2号。但是呢，也属于是新年了啊，所以大金在此祝各位全网所有的粉丝，祝你们新年快乐。那么每年新年的时候呢，我们都有一个传统节目，就是放烟花。今天这个视频，我带了骰子，我们一起去挑了这么一大堆烟花，就很多都是骰子亲手挑的。去的时候，鑫哥说骰子喜欢什么挑，我就挑了这些。对，然后还有这里啊，全是骰子挑的。反正就是这回啊，大大小小呢买了一大堆，包括就是玩过的，还有没玩过的。像这种花啊，几百块钱一个，据老板所说是特别好看。啊，这里呢还买了一些这么小小的这种玩意儿。我呢是玩的比较多的，那我玩的少，主要就是骰子。等会儿你多玩一点，是，反正呢也算属于是就给你开了一个专场。那哎呦，那行吧，咱们就话不多说啊，直接走了。好，又是去年那个地方哈，我们已经全部武装就绪。一下周边的这个环境啊，这边这里是。 很空旷。我首先第一步呢，先玩一下这个啊，这是今年我们发现的一个新的东西，反正他们叫做王者连环弩，一个好像是120是吧？一个120，80吧。他说的120，我们讲价到80，不知道买贵了还是买亏了。来吧，就先放这个。3、2、1，点！哇，新年第一枪！我操！哦，我好怕它爆啊！不会，放心。哟！ 好吓人的，它后坐力好强啊，这玩意儿。第二款是加特林啊，我跟于哥一起玩一下，因为鑫哥玩过了，所以这一款我跟于哥尝试一下。让您赏一下。3、2、1，点！好，来了，我会照亮整个黑夜。新年快乐！哇！ 我得比你高一点。我操！啊？转个身。不是你在右边，我在左边，那烟花往左边吹。我身上没什么灰。待会你站左边。好啊，我让你尝一下我的味道。下一个，咱们玩这个啊，新月，这个是多少钱啊？300一个是吧？300块。嗯，对，店里卖的好像是380，然后我们砍了一下300。好，我点火了。好。 3、2、1，点！新年快乐！ 接着下一个啊，咱们再玩一下这个啊，叫做小炮弹。这个玩意儿呢，商家卖50块钱一盒，然后他们说这个就是礼花弹，但是这种小型的，虽然是小，但是也放得高。试试，来你们来吧。我感觉这个名字就吓人。就拿着这个炮架子，把它全部挨个放里面。对，这样才好。哎，对，就这样的。然后你有足够的时间跑。我来。他这么长的线我就不怕了。3、2、1，啊！哇！就这，浪费多少胶卷呢？再放一个。沾闷雷了呀！等会儿你要丢快一点，争取一把给它点全。我去！
可以可以。这50块钱，这样看还是挺划算的。然后下一个玫瑰之恋哈，送给大家，鲜花插在牛粪上。哦，我手别抖了，他我自己来。我去，哇，鱼哥好棒！哇，你这个好绿啊，这是。好，鱼哥，跑起来！哎，有凤凰。我去，哇，好棒！还有一家蜡烛和火炬还。是感的，全飘我身上了，被你发现了，故意的。没有。没事，反正你拿鞭子抽他，等会儿。好，没事，鱼子还有个鞭子。好，我操，护抽啊！哇！我手机掉了。离我远点！我去，帅！啊，套我头了！拉走！哇，帅！来！丢了，鱼哥，快丢！没让你丢我这儿啊！我闻到了一股烧糊的味道，你知道吗？头发烫我头了。好，下一个也是今天应该是最后一个，我觉得算是他们烟花店里面最好看的一个啊，名称叫做七彩祥云。这一箱的话呢是580多块钱，就这么小的一箱，比刚刚那个还小。但是我们看了效果图啊，是非常好看的。今年最火的一个。对，今天最火的一个。那也预祝着各位2025年。我刚刚在想新年快乐还是说这个？我们说个新年快乐好不好？啊，也祝大家2025年新年快乐！好。好，朋友们，咱们今年的跨年烟花也就算是放完了哈，不知道各位觉得看的还过不过瘾？过瘾！我觉得挺过瘾的，对于我而言。对于你而言过瘾了。嗯，反正我只能说今年的烟花就是新意没有那么足，但是最后那个七彩的那个特别好看，特别好，就太短了。太短了，观众看可能是放快了一点，因为我们注重在拍，可能就是抬头一瞬间没了，啊，真的很好看。对，没事，反正后面我们后续也可以看视频就知道了。那咱们本期视频呢就到此结束。如果各位喜欢这个视频，不要忘记把这个视频支持一波。我们是很好兄弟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